七十啊，来，当心啊！七十，我们去喝酒。你不是要回青岛吗？我不管。你看看，我要去喝酒。你是不是喝多了？我没有喝醉，去喝酒啊！你看看，这就是秦王府啊！啊！我不认识什么秦王府，我们去喝酒。是鬼！杜丫头，你不能再喝了。喝酒，喝酒。啊！七少，你怎么变成龙飞夜了？别回来，别回来，别回来！杜丫头，站着呢，站着。七少，喝酒。七少，我们去喝酒啊。如果你想活着回去的话，我劝你最好松手。七少，我们去喝酒，喝酒，喝酒，我要喝酒，喝酒。屋子在那边，你讨厌，干嘛让顾七少走？我还得跟他喝酒呢。闹够了没有？还骂我？你跟别的女人卿卿我我就算了，还吼我，吼我，云溪，云溪，吼我，吼我，让你吼我。飞哥哥，你没事吧？云溪，你喝了多少酒啊？不多。三杯，三杯啊！就你这酒量，还敢喝酒啊？让赵嬷嬷煮些醒酒汤来。你离他远点，他是我的。我哥他你干嘛呀？师兄都成亲了，你一天到晚黏在师兄身边的，不知道的人还以为你要干什么呢。这什么叫我想干什么？你到底什么意思啊？没什么没什么，你兵书还没看完呢，我回去陪你看。不是，走了。我哥他。